少女芙蓉出水，结果下一秒水竟然结冰了。这一切还要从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雨说起。动漫正到高潮，却被老妈喊去收衣服。正所谓高潮无尿点，谁动谁先输。可不收衣服，老妈就会变女帝。短短2步路，蓝胖子偏拿出凝固灯放在了雨中的衣服下，然后继续当起了追剧猫。这波操作都给大雄看呆了。为了不让偷懒变吃席，大雄只好自己去当收衣人，却看到液体的雨水变成了颗粒，俗称下冰雹。等天晴了，雨停了，衣服都干了，这就是凝固灯的能力了，可以将没有形态的物体固化5分钟。大雄打开窗户，正巧看到户外吸烟的光头强，一发 C 位灯光，差点误以为天使来人间渡劫了。正所谓小玩怡情，大玩伤心，大雄想给媳妇儿也来波福利，于是又来到了跟媳妇儿的秘密基地，一发 C 位聚光灯。这温泉水比昨晚的隔夜馒头还要硬，于是等静香来泡澡时，第一次对温泉有了无从下脚的感觉。本以为自己学会了悬浮超能力，结果下一秒，大雄还想送给更多人惊喜，呸，是惊吓。就看到杂耍人吨干了1瓶小麦饮料，接着吹出一口陈年老气，结果下一秒，两人继续以不作死就不算完的节奏来到了后山。远远看到山中貌似有大火，这哪里是大火呀？明明是有人背着伙伴吃烧烤。正所谓吃毒使者，见一个杀一个。大雄将混合着自然辣椒面的烟气变成了固体，小夫偏偏手欠，结果悲剧了。死者2人伤势严重，背后黑手还在一旁疯狂大笑。按照哆啦 A 梦定律，大雄每集都会被胖虎胖揍一顿。为了不让自己吃席，蓝胖子要来凝固灯，对着云朵来了一发，竟对虎父2人下了死手。虎父他追，蓝胖子他跑，天上的云朵纷纷落下，为2人争取了逃脱的时间。遇到湖泊时，蓝胖子展开灵力，带大雄玩起了水上漂。虎父觉得自己也能行，结果扳回一城的大雄心情舒畅，可蓝胖子却一脸愁容，因为小夫的烧烤炉仍然开着火。2人返回山中的途中，大雄一个手滑，结果静香悲剧了。与此同时，山中已燃起熊熊烈火，大雄慌了。蓝胖子还在这时候习惯性宕机，可现在手中能用的只有凝固灯了。大雄用凝固灯将火焰变成了固体，虽然暂时解除了危机，但固态火焰只能维持5分钟，需要及时将火焰搬走。蓝胖子拿出祖传铁铲，要众人将火焰敲碎。蓝胖子负责搬运，将火焰倒入湖水中，来来回回几个回合，仍未被清理的火焰再次燃烧起来。大雄及时将其固化，在众人的不懈努力下，终于装完了最后1桶。可就在输送的途中，火焰再次恢复了原状。要不是怕烫手，大雄估计就当场吃席了。当了一次救火英雄后，大雄想让静香借鉴这神奇的凝固灯。听完凝固灯的作用后，静香总觉得这效果有些眼熟。所以说，恶搞静香洗澡的采花贼是原地自爆了吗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在未来世界，人类的头上将会长出火柴，而这些人将会沦为别人的奴隶。这天放学，静香遇到了大危机，危难关头，出木山一招挺身而出救下了妹子，接着回头狂甩 wing， 在装作救妹子时不小心崴到了脚，就一口气为自己拿下了3个后宫储备，完全忽略了同样为救妹子受伤的大雄。大雄自知这次是遇到了绿茶男，于是回到家就开始跟小多拉疯狂吐槽。眼看他不站队，大雄便开启日常自闭，自己认领了无人关爱的弱智儿童。小多拉只好拿出尽心效老火柴，据说只要点亮它，就会让周围的人独宠大雄一人。于是大雄二话不说，直接拿小多拉下了手，而小多拉也秒变宠熊狂魔，又是贡献铜锣烧，又是安排坐垫，疯狂起来，更是一条龙服务，直接把大雄搬进了被窝。当看到大雄局部挂彩后，小多拉直接掏出急救箱，就把它裹成了木乃伊。大雄可忍不了这种同性的暧昧，虽然有人照顾，自己可以当个废人，但还是希望找个妹子当全职保姆。好巧不巧，静香就在前方。可当大雄要去发情时，虎父2人却用和善的笑容，就让大雄不得不抛弃妹子。他们在地上设置了就差写上陷阱2字的陷阱，可惜大雄智商常年不在线，他经过一番猛如虎的推理后，断定陷阱只是障眼法，于是看着虎父2人把阴招完成了心理博弈，大雄二话不说举起火柴，为2人开启了3D 大眼特效。2人把大雄扛出陷阱，就地取材，用戴维的衣服给他擦干。胖虎觉得这样还不够，于是原地玩起了绑架，把大雄带到自己家中，让他挑选自己最爱的演出服。小福当然不认可胖虎的品味，于是搬来了自己的法国私人定制。被冻成帕金森的大雄只想随便来一件，可随便2字有时特别伤人。看着虎父互不相让，大雄只能把所有衣服都套在了身上，而虎父2人则当起了人体动力烘干机。听到大雄肚子叫，2人再次开启3D 大眼，
端来了满满一桌美食，不仅有小夫从米其林餐厅订来的高端货，还有胖虎的黑暗料理。胖虎喂了大熊一口鳕鱼后，小夫再接一口蛋糕卷。看着大熊更喜欢小夫的美食，胖虎顿时就不乐意了，直接把黑暗料理都送给了小夫。而大熊也趁两人干架的时间，一脚地板油直接逃出了凶宅。可他刚捡回半条命，就看到静香进了出木山家。看着身强体壮的学霸玩的一手弱不禁风，大熊二话不说举起了火柴，把静香变成了自己的贴身保姆。接着一招复阳咳嗽，就让静香恨不得原地白给。大熊表示自己得了命中缺女症，秒懂的静香拉着大熊就往家赶。他为大熊亲手烹饪了爱心小饼干，这可是只属于自己的高端享受。大熊酸着说：“出木山吃不到真可惜。”岂料下一秒，静香竟直接打包，要满足大熊的心愿，把爱心饼干喂给出木山。大熊顿时整个人都慌了，可他出门去追静香，竟被虎父二人堵门。毕竟两人现在还挂着大熊全职保姆的身份，不亮出些绝活哪能行？而另一个全职保姆也追到了此处，看着两男一猫疯狂争宠，大熊应该选择独宠哪个呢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在未来世界，彩票将会100%中奖，因为那时候已经有了时光机，只要穿越回开奖前购买头奖号码，分分钟富二代也能别墅靠大海。这天大熊刚起床，就看到老爸把送报纸的当成了亲儿子。原来老爸也有一颗一夜暴富的心，购买了彩票。然而就在他要拿出彩票兑奖之时，老妈却一招对脸杀，直接拿出老爸至今为止没中奖的彩票，想让他认清自己是个黑手党。眼看老妈要使出18般武器，老爸连忙改口说自己没买。大熊两人都惊呆了，这手得多黑才能买了上百张彩票，连个2元钱都没中？看着报纸上登的中奖号码，大熊顿时茅塞顿开，决定回到过去购买头奖号码，让自己一夜单车变大奔。岂料小多拉竟舍弃了铜锣烧自由，让大熊好自为之。于是大熊只好使出最油腻的求猫手法，用帮老爸挽回损失为由说动了小多拉。踏进时光机的那一刻，大熊的笑容连我这个变态看了都觉得变态。两人在彩票发售日成功降落，二话不说就朝着彩票站奔去。看着许多人想不劳而获，大熊还不忘酸上2句。然而下一秒，他也加入了想不劳而获之列。只见他拿出开奖号码，想要一张会中5万大洋的彩票，岂料老板竟表示没有。眼看大熊就要开口把这家店说成黑店，小多拉只好以要选号为由要来了店里的库存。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喵一跳，这熟悉的号码不正是1等奖的3亿日元吗？如果换算下来，起码至少能买100万个铜锣烧。两人顿时姨妈上头，在彩票店前玩起了原地蹦迪，于是一拍即合，决定下手要快准狠。可惜两人都是穷鬼，竟然没带买票子的票子。于是两人一脚地板油直接杀回现代找老爸预支现金，再一脚地板油杀回过去。可惜他们来晚了一步，彩票已被买走，两人顿时哭得比母猪生产还痛苦。小多拉劝大熊这就是命，然而大熊却表示我命由我不由天。即便小多拉劝他不要不劳而获，做个脚踏实地之人，但他依然决定回到更早的过去，再次改变历史。于是两人来到了更早的时间线。然而他们刚想出发去买彩票，就看到小夫手拎满满的班尼路，想让老妈用没花光的钱买点彩票。好家伙，这是遇到同行了呀！岂料大熊脚下一滑，硬币从他骨间一泻千里。小多拉顿时开启跑男模式，用比超人来了都直呼内行的速度捡回了硬币。大熊接力直奔彩票店。然而就在此时，小夫已捷足先登，就在要拿到头奖之时，夫妈却制止了他，因为家中的钱都多到没地方放了。好家伙，看来真是贫穷限制了我的想象力。然而就在大熊以为自己要变成土豪时，却遇到了强行插队。看着3位妙龄少女抢彩票的婀娜身姿，大熊恨不得一巴掌把他们拍成3包番茄酱。直到妙龄少女走后，大熊才弱弱的上前询问。老板看过大熊地上的号码后，反手递上了那张彩票。大熊顿时高兴的就像个200个月的宝宝。然而小多拉在此刻抵抗住了铜锣烧自由的诱惑，他将彩票归还，摩擦着大熊直接走人。因为小多拉认为这个头奖原本属于别人，让自己暴富的同时也让别人失去了机会。可大熊仍有不甘，希望用双眼确认彩票最终花落谁家。只见一个男人来到了彩票店，看得大熊整个人说都不会话了，因为此人正是老爸。两人顿时高兴极了，从此以后自己的名字前都得有个富二代的前缀。于是两人二话不说就把这件惊天地泣鬼神的喜事告诉了老妈。上一秒还嫌弃老爸是个黑手党，下一秒已经把他当成财神爷了。看着3人一副恨不得白给的目光，老爸终于不装了，承认了购买过彩票。只不过在他购买完后，害怕女帝老妈因为一张彩票怒斩亲夫，好巧不巧看到路边有人在募捐，于是他便将彩票投入了募捐箱。听闻此话，3人顿时开启了大嘴吃人特效，恨不得把老爸直接送到地狱。